林兄，你出招！我若出招，你就爱死。我知影，你是江湖奇人武明寺唯一的传人，但是我生计的并毋惊死。当我下帖约你来的时阵，我就打算要死在你的剑下。你我并无亲仇大恨，为什么就爱以命相赌？你也贪中义善终，伫我的背后打二条，这是我纪家良有生以来所受最大的侮辱。我今仔日一定要讨回这个面子，除非你将我杀死。你出招！林兄，为什么你不出招？我已经讲过，我若是真是出手的，你就爱死。但是我无想要谈，尤其是你纪家良，我更加袂用伤你。林兄，你在侮辱我？不是，原来你就是为着大马英。你错了，这个世界上，若我纪家良甲你凌小凤两个人存在，杜阿英这世人永远无幸福。为着伊，你必须爱杀我。凌小凤，出招！你不出招，我非逼你出招不可！这是阮查甫人决定，无需要你干涉。哎呀，其实你的心肝是真明白，你毋是小凤的对手，你只不过是要借小凤的手自杀而已。你是安怎想要死？我袂明白。哎呀，你是为什么？我相信你了解阮阿兄，你到底是为什么？你讲，你讲啊！大哥，我求你，我求你，你莫太我为了阿兄好。大哥，你若有认定我是小法的无囝，你就了解，我的心肝已经真痛苦，我要将军失去这个后婿，我袂愿阁再失去我唯一的阿兄。你讲什么？你失去你后婿？小凡是安怎？你紧讲，到底是安怎嘞？伊毋肯互我讲出，你上好是去问伊家己。小凡，小凡，小凡，对呀，小凡到底走倒去？出去时阵，伊还阁伫咧厝内。你讲你会失去你后婿，小凡到底是安怎？我袂晓讲，小凡因准我讲出去，伊更加袂互你知影。小凡敢真是有生命危啊！
但你更加爱跟我讲啊！小还股票，有苦强，有事不讲，阮的心中啊。中，你该对我说断肠，小凡的爱你，把夫仇伊不愿的予你担忧，事情若能啊是再万的求，你该对我。陆玉，我明明你是听伊就小话，但一切代志你拢是听伊。不过，事关着伊的生死，你敢讲要阮换手？陆玉，你敢讲希望失去着你丈夫吗？哥，你讲我知，你看我。想你的小啊，你傻笑，我求伊秘伫迄个树啊那中，阮一时要落来不知方向。是毋是40年前贵阮迄个石中庸呢？伊受小凡围堵，兵将剑破来相争，伊临终声声来知影定啊了，必须可怜来10年啊情，伊10年功夫来予啊莲啊成，小凡差来。只有轻恋来3年情，伊想记的来啊，想的为轻啊。小凡是内伤发作。已经袂用搁再运剑使用，伊即马亲像一个无武功的人，因为你就是叫同性，伊阁是不救的人世人。陆玉，小凡，你甲将事实讲出来。小凡，这是我对你讲的，你哪会怪伊嘞？现在你拢已经知影事实，那安尼阿弟完手，就全靠你一个人去报。你袂用为着杜满英的事情来心软啊！哎呀，你袂用为遐歹人逍遥自在。你做的到我代志啊呀，你啥人唔去做？哎呀！小弟求你，小凡的生命是有限的。在我要死以前，我希望当亲目睭看到遐歹人的下场。若是无，我死亡也唔愿去。小凡。你袂死，
阿兄要救你，我暂时即时大家叫华山要求我的事，要求师来救。我无爱你救我，我爱你去台西当药厂，我爱你去台西两家兄弟，还阁有正气动的人。我应该爱找，阿兄会去找，只不过是早晚而已。但是我必须要爱听尔。咱兄弟，为我迄老人家会伤心。阿娘最希望就是咱兄弟会当过着平平凡凡的日子，已经加希望。早一日抱孙，小华，你袂死，你等我。阿兄来去叫华山要救师傅，伊一定会救你，你袂死啊！哎呀！杨师兄，你讲凌小环怎样？看起来林小丸敢若破病，看伊行路是颠颠倒倒，而且有口吐鲜血。哦，是啊，看起来敢若全身躯拢无力，讲得全色。哦，确实若是安尼，咱就好好把握这个机会。对，若无互因兄弟联手起来，就歹用。也毋过凌小凤这个小囝弟，咱确实是真歹下手。大师兄，大师兄，根据阮兄弟的探听，凌小环确实是破病。无毋对，而且凌秀峰也去请到名医要来甲伊医治。哦，凌小凤若早，咱就有机会通啊下手咯。彩惠，彩惠，彩惠，人咧做工过，你是咧吵啥？我你甲你吵，小生差不多有代志要来抢空。差不多呀。你今仔日变款了？哦，当时啊，有甲遮尔有礼数啊，要请教我。哼，你真毋敢想。哎呀，因为吼，你都上了解查甫查某的感情，所以我才要来问你呢。这个感情哦，到底一斤是价值偌济钱？这要看啥物人啊？有的价值嘛无3仙钱，有的哦，哼，无价之宝。对，你小王就是后壁迄个无价之宝，就是安尼哦，这个生死的关头，伊才拢无下手。哦，你是讲小凤为着感情，无伤害到纪家良哦？是啊，伊就是为着阿英啊。这我嘛是想无。唐阿英已经嫁纪家良啊，小凤是安怎来无向这个唐阿英家下手？哎呀，这所谓讲的，就是讲哦，无价之宝的感情啦。爱是牺牲，毋是占有呢。咱若爱一个人，就爱为对方的人设想；若爱一个人，爱属伊的幸福。今日小王无杀死这纪家良，到水也甲杀死，阿英就爱变一寡妇啊咧，吼。差不多的。问你咧，你有爱我无？有啊，我爱你日肉、日骨、日嘴，有影无？也若安尼生吼，你应该毋着爱为我的幸福设想，爱相传我去爱小凤才对啊。你若是哦，真是爱小王，你毋着爱为伊设想，你爱成全你的幸福，互伊去娶别人啊！你骗笑的！讲来讲去，都爱为着所爱的人拢袂去嫁，安尼算什么叫做爱？等你什么爱？等你这个爱哦，价值无3仙。你
两个是咧讲啥物啊呢？无啦，无啦，对啦，伊公主啊，小王嘞，上要婉行，我要甲伊斗阵去，赶紧的，内面我的行李去甲我款款的。我要倒转去中义山庄，你。是要踮咧顶八关，也是要缀我行？你为何突然会想要倒转去中义山庄？我所要证实的两项代志，拢已经证实了。拄两项代志。第一，甲伊相逢好较量，敢是生我记家良，确实功夫在我上，昔日之约，昔日之约变真情。一第二咧，第二情是伊甲你分开整整有8年，伊未将你来忘记，你也未将，你也未将忘记。我甲小王的感情，你早就知影。你安尼证实，敢毋是故意的？所以我无法度通杀伊，伊却也毋杀我，你也永远无法度通摆脱这个痛苦。我不忍心你永远甲我做着挂命的夫妻。如果你若是愿意者，我会用予你一张休书。若是一款的生意要来成全你，伊嫁了，你也敢来侮辱我？家荣，什么代志？林母用家兄弟，甲楚江大刀，要去杀小环啊！凌小环，伊毋是伊的对手啊！才讲叫你去遐看卖，凌小环人伫倒位？听伊讲，现在转来黄家，要见伊的母亲。小环，你是怎来看呢？最后的一面，你袂死，你袂死，你袂死！爱你的内伤偌重，我甲你真了解。你的大爷已经去请伊的师傅，伊的师傅一个世我会记你，一定有法度救你的命。吼，你袂死。有道真有。你在伊家的边，也若真白。
是你要叫娘啊，可会好哩我囝大夫是无对伊外比，不管有法度啊无法度，安尼啊全人生看你安尼拖恁这位，女强紧去啦，紧的啦。安尼啊，我的，爱你要死，以前要求安尼啊答应我这项代志。什么代志？ 我的功夫真好，因绝对毋是伊的对手。你互伊去报仇，毋通动伊。安尼啊，你答应我，你答应我。杨小环，你要先走，你走袂去咯。你别出去！我求你啦，我求你！ 你别听我的叫，我求你！你免救伊，你免救伊！看啊，你莫安尼来甲伊救，我的囝已经变一个平平凡凡的人，伊即摆已经无能力甲伊抵抗，你哪残忍啊！我别当小毛片，你自己当然起来毛片，我哪里袂了解你？ 是人！你担心我啥？